爱 DOTA 爱电竞爱生活，哈喽，大家好，感谢大家收看由梅西带来的全新一期 DOTA 解说视频啊。在开始的抽奖环节，依旧是介绍一下淘宝店。首先是我的潮鞋店梅西10点淘宝点 com， 我的零食店梅西9点淘宝点 com， 两个都是梅西的拼音加上阿拉伯数字，潮鞋店是10，然后这个零食店是9，非常的好记啊。然后我们潮鞋店依旧是秋冬款的新鞋上架啊，特别是这个也是新上了我们 New Balance 的这个鞋子啊 ，New Balance 的鞋子。相信有很多同学都一直在等啊，然后最新上架，大家可以去选购一下。然后另外的话，零食店也是3款这个镇店之宝的试吃依旧在进行啊，1分钱的这个试吃非常的划算。然后是现在来购买的话，也是会送这个蛋卷，然后也是有包邮的这个服务。如果是想要买到全网性价比最高的鞋子，特别是秋冬款以及 New Balance 的鞋子的话，记得去我的潮鞋店选购。然后喜欢边看视频，然后边吃零食，或者是边打高塔边吃零食的同学，不妨去我的零食店选购一下，400多块的零食应该都有你想要的。好的，那马上的话还是来，抽奖啊！这一次是27页的一个留言，然后是13页的，我们看一下第几楼，22楼，13页的22楼是获得了我们这一次的送出的奖品。好的，马上进入我们的发奖环节。好的，进入我们的发奖环节啊，还是要说一下，记得大家要在看视频的时候，在我的 ID 和这个头像边上点一下订阅，成为我的粉丝。这样一来的话，你是可以获得我的在中奖之后可以收到我的私信啊，才能领取奖品。否则不订阅的话是没有办法收到私信的。然后另外一个的话，就是我这边8000楼的时候依旧会给大家送出这个福利啊，希望大家踊跃点击成为我的这个粉丝。然后另外的话，就是我这边的详细的这个信息栏当中啊，我的两个店铺的地址以及这个领话费的这个地址都在这边有，大家可以过来关注一下。好，我们来发奖。第13楼的第22页，那这样的话倒着数好了，倒着数32928272625，重来32928272625242322，哎，这个是刷了呀，连刷了4楼，那这样的话往下顺延1楼，不落元素啊，恭喜这位同学中奖吧。刷还是这个不好的啊，你连刷好几条，我一般不会给你发奖的。好，恭喜这位同学获得我们这一期的奖品，希望大家继续踊跃留言，每期都送出奖品，也希望大家去光顾梅西的淘宝店。这一期是发奖到这边。好的，在视频的开始，给大家首先推荐一下 DOTA 女神这款手机游戏啊，如果你想用手机玩 DOTA 的话，是可以尝试一下。这个游戏里面的技能是和 DOTA 都一样，然后呢，它把 DOTA 里的所有的男性英雄都化成了这个娇媚的女性的这样一个形象啊。然后现在玩这个游戏是有1288元的一个大礼包，另外一个紫色品质的克洛船长送给大家，大家可以直接通过我视频中央的图片上的二维码进行扫描下载。如果扫描失败的话，也是可以通过我视频简介当中地址去进行下载。另外就是看我视频的这个同学里面有大学生，并且现在有论文的检测或者是查重需求的这个同学，可以通过我视频中的这个淘宝店万方 paper 点淘宝点 com 进入之后去进行论文的检测或者是查重，有需求的同学可以去关注一下。好的，另外剩下的就是给大家推荐的一个这个福利啊，是第一季的时候有给大家做过的金戈铁马送话费的这个福利，第一季是送这个10块钱啊，现在是进入第二季的话送20块钱。现在的方式依旧和第一季相同，大家通过我视频简介栏当中那一个写着领取20元话费的地址，进入到这个页面当中，然后点击我的头像，就可以自动获取这个任务。然后这个任务就是你进行金戈铁马的游戏，然后杀人和助攻的数据加在一起，满20的时候可以领5块钱的话费，然后你继续打，满40又可以再领5块钱，然后到100的时候就可以领到10块钱，加在一起一共20块钱。这个福利的一个好处是什么呢？就是你可以用不同的账号去给不同的手机充值，当然一个账号只对应一个手机，所以的话你其实可以用一个账号给自己充完之后，再用另外的账号给你的父母啊、家人啊、朋友啊去充啊，所以的话这个福利还是蛮不错的，推荐给大家。大家只要记得通过我视频简介栏当中那个写的领取20元话费的地址，进入之后点击我的头像就可以了。好的，那讲完了这个之后，就回到我们今天的视频当中来了啊。这一期的话，依旧给大家选的是一场高分的质量局。这一次的话，我本来一开始想给大家录一场这个炸弹人，就之前我录过的这个天梯第一炸弹人的这个同学的另一场 replay， 结果那一场呢是正好涛哥录了啊，因为前两天给他发了这个 replay 啊，结果他录了的话，我就选择重新找，然后在今天新提交上来的兼职审核的 replay 当中找到了这一期给大家来做。我们先来看看对线，中路是卡尔对上船长啊，卡尔对上船长的这样一个对线，然后这边船长是一个圆盾出门，卡尔这边的话选择了一个法师伤包，目前的话还没有去点自己的技能点，然后看一下中路啊，看到是这个船长的话，直接选择点了冰球，因为毕竟船长前期如果是加水刀的话，上来这个消耗还是蛮凶的啊。果不其然，上来就是一刀水刀啊，砍第二刀、第三刀、第四刀，哦哟，这个卡尔有点受不了了，只有反身怒点两下，但是由于他的攻击力实在是差的比较的多啊，前期只能吃一个闷亏。好，来看一下其他位置，这边的话，天灾的一个斧王来到近卫打野，是碰到了他人生最好的一个幻象斧。
然后这边的话应该是准备拉一波双眼啊，看一下他这边时间。哎，晚了呀！这个刚才应该啊，他回了一步头，他本来计算的时间点应该是差不多的，但他因为刚才回了一个头，要多走一步，等于要多算一秒，然后这边出来的野怪的时间晚了一秒，所以没有拿到这波野。来看一下其他线，这边下路是由发条保一个幽鬼，哎，这还蛮奇怪的，居然是有发条来保幽鬼这样的一个节奏。啊，然后这个出门比较慢的哈斯卡选择直接 TP 来到线上。下路的话，哈斯卡如果一个人打幽鬼应该比较舒服，但是有神灵控线的话，但是有这个发条控线的话，这个神灵可能不一定会那么的舒服。这发条好凶啊！这发条是干嘛？这发条，哎，发条哥你要干嘛？就是要直接上去框吗？哎，真的框起来了，上去框了硬拼这个神灵一波。幽鬼一看机会来了，上去就是一个 D。那这样的话，神灵要怂啊，神灵要怂。虽然前期法球比较凶，但是这个。被幽鬼也赶上来的有点凶啊，中路又是一波对拼，哎，走位躲了一个水，这样的话这个大妖应该是要交了，应该杀是杀不掉的啊，杀是杀不掉的。好，来看一下，哦，上路也是站得很凶啊，三条路都是非常的畸形，这边的话被迫兔子也是吃了大药，我们看到上路是天灾方的一个，哎，但是下路有点交汇的感觉啊，这边是伐木机和大牛打一个兔子和帕克啊，这位置框住，哎，框住幽鬼这个地方能 A 到，这个框有点凶，然后有一个 E， 有机会能杀，漂亮！这边最后发掉一下普通攻击 A 出来，收掉了一个斧王，居然下路是近卫方开始拿下一血，然后这边风筝放起，神灵也要死，这真的是 unbelievable， 这真的有点 unbelievable， 哎呦，中路也干得非常的凶，卡尔刚才又是等了一波，用自己的冰球，回复了一下血量，才把自己的大药磕掉，全场第二个 E 又是没有能够打中。又是一刀水刀啊！但是哎，老牛的一个游走漂亮，这边急速冷却给上点人一二三，直接切了三火，直接天火带你走吗？有没有漂亮？卡尔没有让这个人头跑掉，中路直接切天火拿人头 ，nice。但是好像这个节奏不是特别的对啊，为什么本来感觉看上去应该是劣势的这个近卫的优势路啊？哎，这个怎么说的跟绕口令一样？就下路啊，近卫相对来说这套阵容感觉线上打神灵跟斧王这两个前期线上比较强势的英雄是打不过的，结果居然拿了一二血，然后中路看上去一直在压着卡尔的这个船长，居然是被卡尔反身拿了这个人头，这前期的开局还是让人觉得有点奇葩的啊，也是有点意思。好，下路这边老牛加速斧怒蹲一波，这个位置王啊，在挑逗发条，结果发条受不了诱惑上了，又想再来演一波吗？结果谁知道有个牛蹲在后面，一杠 F 敲下来，这一次幽鬼没有上来，神灵边上直接点人，那这样的话，这一次的发条是交掉。中路又开始，哎，这不是跟出门的剧情一模一样吗？要闹哪样？要闹哪样？这个卡尔勾引，又是给一个急速冷却，船长想杀这个 E 是被卡尔猜中了，卡尔直接切雷球，这边能不能切出急速冷却？一个大药贴上 ，nice。好操作，再减速，那这样的话直接一下普通攻击，哇，这船长又死了，什么节奏啊？这船长本来中路是应该有一定的优势可以去打这个卡尔的，结果是两次把自己浪死。下路的发条死完之后也是看中路形势不对，直接选择了 TP 中路，这样的话下路又会处于一个挂机状态，这一下的话一打三你就不要多想了。好，我们看一下劣势路这边好像帕克和我们的 DS 都混得还不错啊，目前的话也是有一定的装备放在身上了，然后这边的地形撕裂锁啊，伐木机啊，等级是 OK 的，然后做了一个零刊，但是装备方面的话啊，但是血量方面的话就没有办法了啊，一直是被压制着的。卡尔已经到达六级，这样的话两个人头路这样的卡尔会不会选择直接做这个哎下路哦？这一次的话幽鬼应该是跪了，点灯减速，老牛 F 封路封住啊，这个位置还放地，也不要骗自己了，上是上不去的。看一下这个卡尔的一个出装路线啊，出装路线，他现在切的是一火两兵，哎，没有看见小鸡啊。老牛下路鞋子回家，神灵四级鞋子，发条又继续回到了下路，有鬼。也是回来这个位置，两个人又想杀神灵吗？好像不是特别的容易，发条这个位置感觉是追不上了，因为两边都有鞋子。好，追不上了。这个卡尔前期这么大优势不买装备吗？哦，下路又是打了一波，哎，下路变成3v3了，
下路变成激情张威三，下路现在是老牛斧王加神灵，哦，这个组合其实前期很强势啊，打对面 DS 加，哎，这组合也不弱呀，你看这 DS 给这个发条大后套子，这发条有机会绕个后一框人，还真能杀，哎，你别说真能杀，哎，这个位置刚才老牛抬了个手，发条也是赶紧向后怂，然后兔子给了一个给了一个奔腾，套子依旧是加在身上，看发条这边敢于上去啊，上去估计要跟对面换，然后换几个的话不好说。卡尔这边小鸡终于来了，我们看一下装备，点睛果然是点睛走起，前期大优势，卡尔选择战线发育，当然这也是比较适合这个英雄啊，大家都知道之前DK 的三兵啊表弟打卡尔的时候也选择优势路战线发育出点睛的这样一个打法，所以的话这一套卡尔的打法思路也是比较被现在接受。哎，这个位置又是水起了，怎么说卡尔这个位置很危险，能不能切出来，又切出来了，这次感觉好像又死不掉，传统刚才为什么不直接选择放船呢？这位置卡尔在等自己的下一个水的 CD 吗？盲水有了，中了，漂亮，这一次盲水直接带走，而且下路是选择了冲塔，双方又是各路开战，这边的兔子是被神灵点死，然后神灵玩先是双杀，又杀死了这个八条啊，这次冲塔还是划算的，虽然是换掉了一个斧王，但斧王是被禁卫军团杀掉的，被塔直接砸死的应该是啊。神灵的话一扫前期怒蛟二血的这样的一个阴霾，已经是掏出了装备还没有啊，已经是完成一次双杀啊，双杀。然后中路的卡尔刚才因为是漂亮的盲水收走了卡尔，也是稍微的嘲讽一下啊，毕竟这一个盲水也是很有气势啊，让自己的等级也是瞬间来到了八级，这个击杀太关键了。哎，上路又是开打，这边的话帕克怒秀一波，哎呦，但是没办法，在这个树林中间啊，还是刚过伐木机直接一个地收走，这场比赛前期七分钟的时间已经战成了4-7啊，人头还是比较的多，比较的激烈的，特别是在优势路，又说了，特别是在下路啊。哎，伐木机又秀死了这个，不是吧？又秀死了 DS， 老牛一杠封路，漂亮。哦，还差一点没有能够封死，发条能不能走？发条反身拼一下。哦，老牛直接放大终结，但是船长前来支援，直接二连，那这样的话两个人都要死，漂亮，走不掉了，后面还有个 Park， 这样的话是我们的船长和右鬼一人拿一个人头，哇，进攻方的支援打的还真是快啊。天灾方的话则是选择了两条线战线啊，然后我们的哦，三条线战线了，那这属于神灵刚才没有上来打。神灵这边先买了两个小件啊，一个是假腿的力量胶带啊，一个是这个鬼手的臂章的这个铁衣头盔。这位置又想拿斧王祭刀吗？感觉有点难。哟，又水了一下。这个躲船长的水的预判还真是做得不错啊，天灾方这边都有这样的一个表现。好，老牛 TP 下来直接缩进了树林，为了防止对面的一波进攻，斧王的话也是利用点灯骚一骚，这个点灯你别说等级还挺高的，船长又是水起勾引一波 bug 后排，但是神灵也来了，直接反先手，但是朗姆酒效果不错，刚住了吗？没刚住，斧王直接淘汰，但是被帕克点死，帕克 F 想秀一波 ，DS 赶快来支援，这位置怎么说？帕克直接阿走一下老牛一个 F， 那这样的话帕克也要死 ，DS 想要继续的追击，追牛吗？感觉神灵有点难杀，想杀牛，神灵给自己套了一个 V 反打，哎，是不是还 W 来着？忘了，哎呦，这个位置右鬼的输出有点高，但是 DS 也是随即被换掉，发条又一个勾。收帮助幽鬼完成一次 triple kill， 这幽鬼套了离子盾居然没有让兔子收到人头，自己收了一个 triple kill， 这幽鬼有点开心的啊，这一波是直接把自己的节奏打起来了，刚才好像卡尔还补了一个天火，非常 nice 啊。伐木机表示躺枪了，伐木机怎么躺枪了？伐木机被幽鬼大刀收到了吗？好像是这样的。哎呦，刚才我都没注意看这幽鬼是怎么拿山杀的，好像是杀了一个伐木机啊。哎，伐木机要怒报仇，一波三连秒了，屠宰比赛瞬间带走。
张无忌也是马上拿到437块钱，直接和出命板。好凶啊，这场比赛打的相当凶，已经10-13了啊，10分钟的时候人头远超1分钟2个呀，23个人头了已经，战得真是激烈。来看看张无忌又是怒收一波钱，要打吗？卡尔这波来支援了，船长和卡尔两个中路的都来了，船长先交三连，但是随即被超后排这位置，哎呦，又是一个陨石，感觉船长这边要死，没办法。然后这个发条也是留活不下来，帕特一个三连留住三个人，有没有输出幽鬼？这个时候有大吗？哎呦，幽鬼没有大，那这样的话感觉帕克也要死了。这波神灵残血的时候战斗力太强了，幽鬼刚才没有大呀，好可惜。这位置能不能收神灵？幽鬼相位战鼓流一下，追上两下，好的，收掉，王国的效果还是有的。那这样的话这波打的还真是血腥啊，就是12-15。刚才先死的是谁来着？我都没注意看到，那一下是去切到船长被神灵冲脸的那个镜头了，要看到第一个死的是谁。好，这波开大要杀王吗？幽鬼来了，船长居然不杀了，没有跟幽鬼沟通好呀，应该还是能杀掉啊。这边幽鬼的等级相当的高，老牛 F 留人，但是没有后续，船长反身给了一个水啊，以为老牛会走上来，有点想多。这个幽鬼前期人头真的有点多啊，伐木机就是消耗一下，这位置在勾，好的，逼迫你往下面走，老牛 F 封路， nice 配合，直接封住。但是发条和帕克的支援来得非常的快，这样的话牛哥再见，牛哥再见，牛哥怒换一记船长还是划算的呀，对吧？哎，神灵又来了，神灵这边什么装备了？假腿啊，在走臂章。伐木机这个位置留帕克不太好留，伐木机好高等级啊，11级，神灵才9级。然后哎，这边你别说打架多的啊，等级都还蛮高的。幽鬼也11级，刚才伐木机是因为下去那波单杀那个幽鬼，所以导致他等级一下就起来了。本来他应该在上路 farm 的这个等级还不是特别高的，但他刚才单杀幽鬼那一下等级就很高啊。当然这个有点金的男人你不能比啊，高富帅就是比不了啊。哎，高富帅要切天火了吗？好像并没有放吗？是切好了天火等机会，还是已经放过了又切回来了？来看一下下路追波团，先不说了啊，这个你要找卡尔的技能还是有一定难度的。有没有这个技能增挡？哦，有这个位置，兔子被神灵大的瞬间还被斧王吼住，这真是吐出一个惨，想走都走不掉。兔子疯狂 S 啊，但是没有用，盲水没有能够水到。这个位置斧王感觉要被流，反走一波，好的，又来一个支援，但是伐木机这次没有能够勾到，这个巨轮的效果还是非常明显的，减速加伤害。反身水一下，水到了神灵，哎，但是没办法，这个发条救不下来了。哦，最远距离杠 F， 哇，还有我们的卡尔的一记天火，相当 nice。刚才伐木机又是没有勾到啊，伐木机两次没有勾到，是让我觉得有点可惜了。哎，这个位置帕克到上面去了，但伐木机有轮子，怎么办？还有个 D， 再一个勾，没个 Q， 三连毫不做作，直接带走。这样的话天才方前期优势很大呀，神灵已经6杀，伐木机则是7杀，这位方这边的话则是帕克不声不响的拿了一个6杀啊，不对，看错了啊，是有鬼，是有鬼啊，我说这个怎么可能是他呢？哦呦哦呦，卡尔直接选择了不动，哎，聪明的男人，哎，但是来了一把粉，悲剧了，悲剧了，哈哈，本来想着不动应该能活下来啊，因为这个幽鬼是被套了套之后到处去走位啊，结果非常聪明的这个发条啊过来撒了把粉，这就叫螳螂捕蝉，黄雀在后，战斗了幽鬼相位战鼓啊，15分钟12级，相当高的一个等级了。然后要怒抓一波斧王吗？斧王这个由于前期这个溢血浇的也是让他很伤，被迫打成了一个辅助，
上去骚一下，这边你还吼，那这样的话死了，接一个勾，又会开大，又是怒收一个助攻，而且其他位置好像没什么太大机会。好的，怒收一个助攻的幽鬼正在打野，感觉这个幽鬼的经济应该会非常的不错。好，神灵已经鬼手了，来看一下幽鬼现在一千块钱。神灵开始找人单杀了，我来看一下神灵的经济，500块，神灵还是有钱啊。卡尔呢，高富帅1300，漂亮。哟，这边是，哦，是这里的一个眼位，救了我们的幽鬼一命。那这样的话，神灵选择 TP 上路防守，打个幽鬼，哎呦，这个船还真撞中两个，第二次一个拉，下一个 TP 过来的是牛哥吗？看一下，斧王来了，啊，牛哥在这个位置侧翼，第二次要被留，直接留住，瞬秒，哦哟，哇，这多少技能，哇，好华丽，这。瞬间是无数技能砸上去啊，这个 DS 死而无憾了。什么陨石呀，啊，什么这个轮子呀，什么 D 呀，什么 T 呀，啊，防击是各种技能全掉。啊，正面方由于幽鬼这波大招放过了啊，然后也没有办法过来参战，赶紧的发育的阶段，所以的话天才方还是比较强势的这段时间。天才方现在是5人打架，正面方肯定是5打4的节奏。高帅卡尔，哇，这个装备奔着一仗就去了呀，20分钟时间，这个卡尔一仗出来的话还是蛮凶的，但是要打断你的节奏，哇，船长直接大刀都开了啊，3人针对，高富帅被带走，八条一个勾，留住哈斯卡应该有机会，但是没有物理输出啊，物理输出不足，哎呦，发条要先死，神灵思血赶紧 A 他呀，好的，还是 A 掉了。这位置伐木机反身又拼掉了，配合这个神灵的烫啊，这还是神灵拿到人头，神灵的法球啊，是收获了这个人头，伐木机反身2连，漂亮，船长也被带走，牛哥的支援非常的给力， unstoppable， 帕哥赶紧秀一波，合了一个秘法鞋，好的，走了，漂亮，真是各种干各种秀啊。伐木机也给自己做了一个坚韧球，19比24，双方在18分钟的时间打了一个如此高人头啊，屌炸天，就是干呀，真是就是干。好，我们继续来关注一下几位大哥的情况啊。卡尔这边的话，刚才死了一波，还是蛮伤的。然后神灵这边依旧是有1000块钱，还可以。哎，这是要直接出水晶剑吗？还是说刃甲跟对面要刚一刚，也不是不可能啊。看一下幽鬼，幽鬼1200，补了个大魔棒，大药 TP 啊，这边的话也有小1000块钱了，这几个装备补的，所以的话幽鬼如果现在再去憋3800的话，感觉好像时间会有点久，我们来看看他怎么选择吧。感觉看起来因为他等级高吧，所以的话出散式打架还是会比较厉害的。这波来了伐木机加速斧勾过来，一个 C 没 C 到，哎呀，这下幽鬼真的是死里逃生，刚才被减速到的话很有可能伐木机就是冲打强杀你了。那这样的话近卫方顺势一波推上路，有没有机会？感觉有机会，哎呀，这下没框到神灵，没有框到神灵，反过来点了个灯，这波是有人不在的，卡尔不在，卡尔的话只有天火支援，香炉塔有机会拿，哎，但是伐木机中路还是真的要杀幽鬼，纠缠了一波，八条表示大哥还是要保的，感觉两个人是一波的，一起的，飙过去，哎，这钩子没勾到，但是应该能留，帕克 W 一下沉默，大刀交不交？交大刀了，伐木机反身一打五吗？勾一下，哎呦，真的收掉了这个。发条没办法，就是输出不够呀，打伐木机好难打，反秀一波，哎呀，又是伐木机，幽鬼一丝血终结掉这个伐木机，但是自己好像被点灯点死了，被林看点死了，神灵也是打了个牛逼啊，伐木机真是秀的飞起，王老牛二人配合，哦，这个位置神灵给打招，野色也被带走，船长赶紧跑啊，引刀船长赶紧跑，这个
躲了一下，躲了一下水。那这样的话，由于连续的走位，老牛是提前赶到，又是一个 F， 再见，一刀淘汰，带你走。哎，没办法，这段时间还是天天帮强势啊。二十分钟时间点，大家知道伐木机这个英雄在20分钟时间点真是一打五的英雄啊，挡都挡不住，只要他前期发育不差，绝对挡不住。10杀24直攻，伐木机的表现非常的亮眼。而同样的版本强势英雄的这个神灵啊，也是9杀46直攻，这两个人是撑起了天灾的半边天啊，也确实印证了两个版本啊、这个版本这两个英雄前期的强势。然后卡尔的话应该是在憋着啊，因为自己走的是发育的高帅富路线。哎，又会选择开了一波大，这个大应该只是观察一下形势吧。哎，这个位置有机会，但是没降临，挂条能不能杀掉斧王？感觉应该可以杀，斧王绕一下想走，挂条一下也死了。幽鬼是降临去收了一个，哦，收了一个这个啊，收了一个神灵啊，这幽鬼好胆大，幽鬼可以的啊，高分级幽鬼玩的溜，收了一个血量不是特别多的神灵，牛哥已经跳了，伐木机，血晶走起，海哥很危险啊，你看这个差距太大了，哇，这个 C 接的，哇，这伤害。我勒个去，直接带走17级了，这伐木机已经。而敬畏方这边的话是7杀的一个发条和一个8杀的幽鬼啊，现在在撑起局势。DS 已经悲惨到0杀，哇，要不要这么凶？我知道你技能 CD 短，也不用直接看那个回复符就开大招清野了。有人就捡到了啊，没人的话也无所谓，对吧？就这个心态。好的，川上这边的话也是在怒鞭引刀啊，但是整体敬畏方现在的装备确实还是有比较大的差距。我们来看一下幽鬼，22分钟时间，幽鬼的2800块，这个神灵杀的还是蛮赚的，2800块还真可以考虑憋一下了。22分钟啊，比我刚才说的20分钟的时间点才过去了2分钟时间，转身幽鬼又有了2800块。这好像只有1000多块钱吧，这幽鬼还是蛮会找机会杀人拿助攻收钱的。中路塔放掉，幽鬼继续带线，这波的话肯定不守了。这个塔的话顶多也就是开符文耗一耗，拖一点时间给幽鬼争取3800的这个时间。卡尔已经 A 仗了，斧王在做挑战，应该要转，后期还可以转笛子。这个神灵这一波几波打下来倒是蛮可惜的，也被幽鬼收，所以的话没有能够更新自己的装备。这个塔估计拿应该还是肯定会拿掉的，现在敬畏方就是尽量拖，尽量各种拖啊，拿命拖都可以，只要能够换到你的人，然后这个塔拖下来不丢那就是完美啊，丢了的话也不怕，丢了的话我们的大个幽鬼也是在带线发育。哎呦，这波帕哥好危险，赶紧 F 一下，但是牛哥来了，哇，一个 F 接收掉，反打一波有没有，应该可以留人，船长一个大没有能够大住，这波的话怂了怂了怂了，船长没大了，塔放吧塔放吧，幽鬼上路怒带一波塔，看一下这个时候其实两边玩的就是极限，因为现在这个时候应该赶紧推啊，赶紧 AOE 技能交起来，点放了一个大留人漂亮，这次让人留住了斧王，这波没有能够回去防守， nice 了，DS 用自己的命保了大哥一波，大哥这波好开心，谁回去了？牛哥回去了，哇，牛哥这个跳大三连，幽鬼被终结了，这居然让牛哥回去终结掉了幽鬼，完了，这个幽鬼好伤啊，本来这波应该说 DS 刚才那个拉手是非常的 nice， 有这个 TS3 S4 当年那个 Park 的大刀留人的一个这个风采，结果大哥幽鬼没想到是被老牛回去跳大三连，这个好尴尬，如果不是牛哥跳大三连的话，那应该也是卡尔支援了天火，肯定的，不然的话幽鬼不会瞬间被打到这样的一个血量。那这样的话原本很看上去很完美的一波节奏啊，敬畏方用人用肉体换这个天灾方的这个时间，然后甚至还保住了这个塔不掉，然后大哥幽鬼的话顺势发育出3800，大哥幽鬼刚才如果不去推这个塔的话是不是会好一点啊？不去推这个塔，然后去收两波野，3800出来，然后再打一会儿，26、27分钟时间辉耀出来啊，这样的话，这个幽鬼应该是还是蛮恐怖的，后期的发育应该挡不住。又上来留人，兔子好惨，兔子又要被留住了。哎，斧王这斧，啊，斧王没办法，被隔住也是没办法上去吼。
好，这个形势的话，又开始觉得有点微妙了。打个有鬼的辉耀，可能要拖到30分钟了。现在正好是这波爷爷是清光的时候，有鬼的话也找不到机会去配合打架。想要拿斧王做突破口吗？如果能够引刀二连留住人，有鬼开大蹭助攻的话，还是不错的。标记回来了，TP 回来了，斧王你就是个悲剧，两次 TP 都失败。但是好像杀不掉啊，杀不掉，有点难。卡尔又反身给了个天火，好让我船长走掉。下路，哇，牛哥已经这么凶了，不要吧！这次我本来以为中路会出人头，结果居然是下路。船长又反杀二连，有鬼终于开大了。这波要不要降低杀佛？看一下中路，神灵已经开了自己的鬼手，但是不敢上，选择降入了这边。那没有，还是降临了中路。哎呦！但是神灵反应一个大，哎呦，完了完了完了，这波又被秒了，完了，这个幽鬼，3500又死了一波，能不能拿点助攻？哎呀，牛哥跳走了，不过刚才这个发条的神钩是留住了卡尔，不容易。老牛为所谓 F 一刀想走一下，感觉有点难，发条还有下一个导弹，发条要猜位置了。发条肯定往泉水丢，老牛表示我暂时不回去。哦，这个导弹，好的，老牛可以回去了。伐木机要收割，能不能？两个都是地精一族的，这个发条已经尽全力了，打不过，没办法。哎，被斧王捡了个漏，一个大收掉了。伐木机不开心啊，自己干了那么久。哎呀，刚才有鬼这波也没有能够蹭到什么太多的助攻，3500块，27分钟的时间，好尴尬呀！刚才那个致命失误啊，要是他不去推那个塔，不要摊那一下，他真的是拿了这个塔，他心想，如果我能拿这个塔的话，那我的辉耀基本上马上就可以出了，再去收两波野，拿塔几百块呢，对吧？马上就可以出辉耀了，结果就是因为摊这一下呀，被老牛给终结。刚才 DS 真的是看到斧王 TP 瞬间上去一个拉留住，好关键的，好关键的。那这样的话，这个幽鬼到底还来不来得及把辉耀做出来，还真不好说。现在帕克已经打成了酱油，船长还有一定的 carry 能力，DS 的话也是搅屎棍的角色了。幽鬼这个位置，小鸟呢？鸟没有，还是个鸡。哎呦，真是伤啊！这时候要是天灾一波开物来抓幽鬼的话，那真的是这幽鬼就起不来了。这时候还不去买个鸡啊？还不变个鸟啊？留了个牛，但是后面有好多人蹲，能不能先秒掉这个牛？沉默了一下，船长，三连起来。但是，哎，这是发条哪家人头啊？真不容易。好，对刚，哎呦，那这样的话又伐木机收割了。船长和神灵的一个互换，随后伐木机过来收割，连带发条一起带走。这样的话就是老牛，老牛跟这个谁？哎，这个位置要烫死了。有些选择拿塔，好的，4400，选择 TP 收一波钟，然后把中线往前推一推，3800，再换上路线。我怕了已经去收上路线了，问题也不大。DS 也已经 TP 了，DS 挑战，再走笛子。帕克这边的话，基本上跳刀只能靠后面的团战有机会了。哦，我们看一下伐木机，这位酒鬼很关键。伐木机要单杀了吗？先砸了一个天火，没砸到。哎呀，这一次可惜了。这个天火要是砸到了，又可以单杀这个幽鬼了。现在天火可是神圣伤害，苏白往身上一砸，这个幽鬼就剩下1000点的血了啊！然后伐木上来一顿三连加一个零砍，这幽鬼真是受不了。这样的话还差400块钱，幽鬼可以拿出自己的辉耀。
林泽邦似乎也是放缓了自己推进和打架的这个节奏。现在的话，当然我们看到正位方也是组织了几波有效的这个小范围狙击战，去给这个幽鬼拉扯出这个辉耀的一个时间，这点也真的是很难得。也正是由于这几波吧，打得让天泽方稍微有点小虚，其实他们这个时候优势还是很大的，完全可以主动打。但他们现在反而是分开去带线了，出了刃甲的神灵不来打架去 farm， 这有什么意义啊？哇，这一波二十级的神这个伐木机直接被带走了，漂亮的帕克大招又是拉住，朗又尽全力在输出。那这个位置这波金龙卫的主动出击又是收获良好的效果，神灵终于 TP 下来抢杀幽鬼，但是幽鬼这个血量能不能烧死？死了，神灵四血切鬼手，反杀这边躲掉一个船长的船，反杀第一个虎秀，没死没死，四血没死，哇，天火再度立功收掉帕克。这波神灵好在是来支援了，还好天灾并没有如果所说啊分出带线就不来打架了，支援来的还是比较及时的。这波伐木机虽然死掉，但是第一时间买活，精卫方被打团灭。32分钟时间，42比31，我去，73个人头，依旧保持的一分钟两个人头还要多这样的一个节奏。好的，这样的话天台方成功推掉中精卫方中路啊，之前残留的那个阿特发条也是32分钟终于套出了自己的一仗啊，不容易。这个高塞夫卡尔更新了一个远行鞋啊，威胁现在整体的这个经济速度是稍微放缓了一些。这出门带了30分钟的法师长矛一直没舍得丢。来看一下这个盾会给谁呢，相对来说肯定神灵大盾是效果最好的，伐木机也不错，其他人的话肯定要浪盾的，这样的话估计这个伐木机空格子应该要拿这个盾了，神灵因为太远了。我这时候我觉得神灵拿会效果好，哎，给斧王拿了盾，伐木机不拿我都还可以理解，你神灵可以过来拿呀，怎么给了斧王？神灵不拿盾是什么想法？神灵33分钟现在经济已经提得很慢了，我觉得神灵还不如继续打架吧，因为神灵这个英雄一旦过了前期的强势期，你到了30分钟开始靠后，特别开始向40分钟走之后，你这个打钱的效率肯定很慢的，你不去出电锤这样的一些带线装的话，你打钱绝对是很慢的，一下一下 A 嘛，快不起来的，快不起来的。所以的话你只能说去打架还是靠谱一些，哪怕你一直把自己血量控得很低也不一定打钱快。而且这个神灵就是你 farm 时候控空血的话其实很怕全球流啊，也不是空血，就是低血量的时候就很怕全球流，你血量一旦控得太低了的话，虽然要攻速嘛，攻速可以很高，但是如果像这种有幽鬼的情况，有一个人配合有可能就可以杀你。这边跳了吗？啊，跳了跳了跳了，斧王也是不容易啊，一血之后是萎了这么久啊，然后这边大哥给了个盾，结果自己34分钟跳刀也出了，真的是不能再求更多啊！这样的话双跳的天灾方配合一个随时可以切入的伐木机，再配合一个后排砸技能的卡尔，这个神灵就不用提了，这波很强势啊，带盾一波。反观精卫方装备的差距还是挺大的，幽鬼一次失误之后这个装备响起是速度直接就放缓了很多很多了。船长的水箭，这场比赛比我预想中还要精彩，还要激烈啊！还戴了一组眼睛，这边其实眼位真的做的蛮足的，精卫的眼睛已经是把自己这边大部分都已经点开了，这波要围魏救赵了吗？你别说还真可以，天王这波回防了，老牛，哇，又是一道跳刀三连，哎呀，接下来没给大家切到。
跳刀回防，哇，神灵千里之外一个大，结果又是打了一个幽鬼，倒地不起。对不起，文刀是帕克啊。牛哥这个牵手真打得果断啊。那这样的话，这波的回防又是收获奇效，天堂王瞬间从推下塔反而变成了中路要推高地了。对方怎么说？怎么办？船长这时候是没有 TP 的，你不防回防吗？幽鬼可是要40秒才能复活，中路高地帕克也在读秒，还有22秒，船长你不回防，中路这个高地就要丢了。大条丢个 C 啊，恶心一下，但是有小火人在啊。小火人在拆塔还是非常快的，哎，防跳猴直接跳了这个兔子，瞬间秒了。那这样的话，这卡尔切技能其实有点慢啊。船长反向三连，没有后续输出，只能先是拖一下时间，拖到大哥幽鬼出来。但兔子刚才因为被跳刀秒了，好在他放了这个大刀出来啊，放了这个墙出来，这个有墙在就是有效果。哎，哈萨这个位置很危险。要被晕住，哎呦，还好家没框，但是触发了二次眩晕，幽鬼开的收割节奏 double kill 两个，不过没有杀死两个人，但这一波确实他的收割节奏一个大，赶跑对面所有人。但他怎么没有降临啊？盯了一个这个有盾的斧王，好吧，人头还不是他的，人头还是昆卡的，昆卡一次 double kill， 然后发条上来留人，结果是自己反而被带走。那这样的话怎么说？哎，老牛跳给猥琐为 TP 了，看上去要留住伐木机了。好，伐木机死了。牛哥这个还是秀的亮，幽鬼 TP 回防塔手下啊，大哥更新了火力球，有了1500块啊。幽鬼这个位置应该会选择先做龙心吧，毕竟对面各种物理输出。看你千里迢迢啊，非要把这个引刀用掉。好，怒带一波线，这位置有一个双 buff。 哎， DS 锁子甲是准备要出什么？哦，就是发条，应该是发条都要出刃甲， DS 也要出刃甲吗？锁子甲，还是说他要做一个勋章？但他已经有这个灵魂之戒了，勋章似乎没有什么意义。阿木机先更新了西瓦，卡尔终于出这个吹风了啊！吹风补的有点晚，先做吹风，自己这个单抓人的能力、打团的时候秒人的能力都很强，应该先做吹风的。我觉得以现在这个卡尔的流派来看，基本上团战还是主输出，这段先做吹风效果会好一些。跟刚才几波卡尔由于要判断位置，所以他的这个技能放的都稍微慢一些，像这个斧王上去跳吼之后他都没有能够第一时间去跟上放技能，如果他先出吹风的话，他自己可以找机会先手，技能应该是稳稳可以砸出来。然后像这样的出个推推对吧，也是能够保证自己能够接得上技能。微障其实现在卡尔补不微障都没有以前那么关键了，毕竟打法不一样，以前的话是卡尔更多的是一个这个防御作用。好，幽鬼还是火力球之后补了一把夜叉，还是要增强自己打团的能力，毕竟他等级很高啊，40分钟21级，所以火力球往上一摆也有2000的这样一个血量。好， DS 又是开的大，那这样的话这波天堂方肯定是要放大了，放掉这个大招啊，不是什么放大，就是要过掉这个大招的 CD 啊，然后放弃这一波。这个位置还真被小火人给点掉了，这个防御塔这位继续带线啊，这边跳刀也是已经出了，下一件应该感觉上是黑皇，
沈凌不管不顾了，这波上来要狂点配合小火人，第二次拉一下稍微干扰一下拖延时间，这波有鬼是要跟北喵换路吗？看机会啊，当然有鬼是比较好看机会的。哎，有鬼选择了先手开大，船长这边三连能不能连住？哎呀，感觉有点难，这个神灵是有刃甲的，但是防的血量有点低，老牛血量也不多，有鬼降临这边要杀老牛，好的，老牛还是死掉了，被发条收掉，但是有鬼自己没有能够站住多久，随即被对面反先手收掉，有鬼选择直接开，直接复活买活。其实有鬼这波可以不用打先手的，他如果现在买活的话，战斗力会很高。这个神灵挡不住，这个神灵完了，这神灵怎么办？帕克在后面偷一下，哇，死血，好，但是被火药给冻结掉。这个位置 RPG 啊，直接勾上去 TP， 但是漂亮发条神勾啊，一个刃甲直接弹死你。刚才有鬼瞬间上来是面对伐木机加神灵双人伤输出，看似开大非常完美的一波，然后也是配合队友发条把这个牛哥快速的给杀了啊，没有让牛哥跳出大来。哎，不过你反过来说说啊，你不先手开大的话，牛哥自己反先手你怎么打？也没办法，所以话，哎，牛鬼其实挺难的啊。现在算一算的话，从容托率的角度考虑的话，还是先手开大会比较靠谱一点。先手开大，然后下来争取跟队友能够接上技能把牛秒了，不要让牛反先手跳出大来，还是比较靠谱。然后杀完之后呢，他这个买活，也还好吧，毕竟他这七八版本吧，买活的话不会说你这个打钱是不会有这个不稳定金钱的收入的。我这里有鬼就要稍微注意一下了，千万不能再死了，再死的话就有点危险。卡尔飞鞋来到下路，小伙人一招可以上线带啊，啊，不过他没有推，这有点伤。哎，这有两个人去打野了，但卡尔蹲在这边没有什么太大意义啊。小火人招出来嘛，小火人上去带，对啊，小火人带线杠杠的，突出一个快啊。PS 赶紧过来清，小火人带线太快了。好，天三方一波打肉闪，但是右一方发现了，发了一个导弹。怎么说，这波还打吗？卡尔蹲在这，卡尔蹲在这干嘛呢？小鸟，这么多装备，这个鸟千万别死啊，这死了就神剧情了。发条已经赶过来了，但是我这个位置卡尔已经抢先关注到了，发条又勾中了老牛。哎呦，这波有点惨，牛哥要被干了。有个选择开大，近卫方这一波应该是完美一波的节奏，但是神灵强拿肉身，帕克跳进来，神灵拿到了盾，发条勾进来，直接勾死了这个盾，但是发条自己的血量也不多，卡尔这个位置直接，啊不，这个防御位置直接斩掉了这个发条，然后这边还是在拼啊，卡尔，然后船长相继阵亡，神灵挡不住啊，神灵挡不住啊，神灵这边盾起来之后，配合把我们几个减速。刚才帕克进去之后没有能够抢到这个盾，好可惜。要不然还是赶紧 TP 吧。还好没有被这个伐木机给包后排包到。刚才帕克进去 BKB 开启，哎呀，就差那么一下呀。就是他这把 BKB 啊，但他换羊刀也出不来。我刚看他跳进去了，想抢盾。可惜没抢到，这一波他要是抢到盾了，那天三方就亏大发了，或者是亏这一波输了，甚至有可能救援方可以反推一路，真的可以反推一路。挡不住啊，神灵这个英雄就是你一波秒不死他，或者你像这样的给他一个盾，他就很伤。打架真是神灵还是没话说。自己的装备应该也是放在鸟上了，是不是可以更新了？强袭有了吗？哇，强袭也有了，45分钟时间，神灵再添一把强袭，有点难了，有点难了。火力球应该放家了吧？放鸟上，火力球
船长大炮，但是一刀流的船长输出持续性不够。DS 还是补了刃甲，我觉得 DS 补个笛子还是好一点，毕竟对面有牛啊，有牛个跳大，你不说每次有鬼都牵手大吧？如果真的是这样继续望的话，后续的输出至少笛子也能抵挡一些啊。刃甲的话就你一个人，而且你一个人的话你血量又不多，1300点血你能抵几下来？哎，卡尔这个位置还插眼，哎呦，追命就是一勾啊！有鬼，有鬼，被卡尔吹起了。还有个船长，插 E 就死，插 E 就是死，插 E 了，死了。哎，但是有个哈斯卡，这边这波你还别说，不好说，有鬼哇！但是好像要被法球给烫死了，有鬼哥 ，DB DB 活下来了。哦，各位数学，各位数学，好惊险！哎呀，各位这真是一声长叹啊！结果好在队友靠得近，好的，龙星了，龙星的幽鬼又是另外一个节奏了。船长散滑，对的，这个时候很需要一把天堂之戟啊，大角神之戟，专克大神灵，上来就是一个缴械啊。毕竟神灵没出 PKB 啊，缴械打脸，瞬间让他损失几秒的输出，就可能秒掉他。所以大家记住，天堂之戟打神灵是非常好用的啊。如果有可能，尽量啊出一把天堂之戟。好的，船长天堂之戟已经出来了，也增加了自己正面作战的能力，非常好的一件战略道具，价格也不算贵。前面方感觉这波势头来了，要反推3000点血25级的幽鬼站在你脸上，开始 A 你塔，一波开大，看一下老牛的位置，老牛 A 仗了，哇，这波开大很及时，但是对面塔防也开了，那这样的话幽鬼没大了，这波怎么打断老牛跳是个问题，老牛这波可是 A 仗大，位置是不是要控制一下，老牛，哎，这边防老牛双切，完了完了，再见。我刚说吧，你不能寄希望于幽鬼每次都先手大吧。笛子这个时候有的话，至少还可以挡一波。这样的话，高地一波直接团灭。我靠，好远的吹风。果然是高地一波直接团灭的节奏，真的跟我想的剧本一模一样。这两把跳，斧王一把跳，然后老牛一把跳，没办法的呀。你就算能打，就算能那个挡得住老牛那个跳，斧王怎么也能跳上来 hold 住一下。这两个先手的话，你就不能寄希望于每次这个幽鬼都能有这么好的表现啊。先手大，然后有好位置呢，他又可以去切老牛。不可能的呀，这 DS 这个刃甲真是没多大用处啊，我觉得换成笛子战略价值直接提升一倍。好，船长这位置要单杀卡尔，是不是这么想法啊？问题是你怎么杀，你在加速服跑得飞起，这还真要杀。卡尔顺势转身一个吹啊，大家互交技能嘛，你交三个我交一个，谁划算是人都猜得出啊，小学一年级同学都懂。好，我这波打到49分钟时间，伐木机再次更新一把羊刀，双方人都赞成47:55，已经过百了，近102个了，50分钟时间。Hack 这个出推推吗？魔力法杖是要出什么？你出把红，出个红杖我就真的无语了。这时候 Hack 只有一件装备，那就是羊刀呀。哈斯卡没有出 PKB 啊，老牛也没有出 PKB 啊，你知道你这把羊刀有多猛吗？如果你一个跳刀先手羊住老牛，又来啦又来啦，还好这次伤害不是特别足，刃甲一开，哎，这次刃甲立功了，
但是思雪又没死，发条幽钩要救一下，幽钩选择开大，这位置好的，冷牛先死，幽钩还在跑，幽钩能不能活下来？幽钩，好吧，幽钩活不下来就没得打呀，发条勾了一下，哎，还框住了，但是没有，森林又是一波 triple kill， 然后上来怒偷一个，要跑。你是引刀上来怒推，怒偷的，那接下来怎么办呢？被养刀，哎呦一个地。你别说，刚才如果出来一刀，说不定就把这个神灵给 boss 了。好，天德方又是打了英雄方，又要团灭，那这样的话，这个兵线有点伤。大哥有鬼啊，还是有点刚不住啊。我们看一下数据方面。这里伐木基金来到了21杀，神灵19杀，然后近卫方是16杀的幽鬼和15杀的发条啊，下路好基友组合，不愧是拿了12血的，战斗力还是比较高。这样的话瞬间是两路了，大哥幽鬼也难翻啊，关键他们团队装太少了，幽鬼祭品也没有，笛子也没有，梅肯也没有，什么都没有，你说这幽鬼是不是少活5秒钟至少的啊！刚才这个刃甲是立了一点小功啊，把这个哈特尔是弹到没血，但是没有人上去补最后几下，就没有办法了。非常稳，伐木机打了一个伞，众人集体 TP， 一个都不能少。哎，少了一个，高富帅你又不走啊？高富帅就是高富帅，思路就是不一样。好，大尾鬼复活，但是。这样幽鬼应该说前期的表现真的都非常的完美，整个近卫方也就是他一肩扛起啊，因为前期其他人的发育都不是很好，就是那波上路带线，应该是被卡尔天火加上老牛，我估计就是这样一个情况。哎，牛哥是回去了，结果他这个3800被拖，结果这时间一拖就没办法了。好的，天台方回家补给一波，不给近卫方任何喘息机会，直接来袭。神灵又补了一个水晶剑。所以说这个版本啊，神灵只要不是太装备太差，然后能跟对面保持持平，这个团战的战斗力啊，你杀不掉他就很尴尬。打有神灵阵容，你只有两个想法，打团，你要么把他直接秒了，你要么就是先放他不管，啊，他血量多的时候伤害不足的，你就先去把他队友秒了，然后回头再来对付他。你要秒他就一定要秒掉啊，你秒不掉你就是输。法条依旧选择侧翼，哎，这边留了一下。牛哥选择了开大，但是没有能够跟队友形成配合，牛哥一看牛哥开大直接怂。好的，这样的话，哎，船长技能又交空了，这波怎么打？牛哥已经选择上了，完了被羊刀死了，牛哥一个跳大，好，这波灭了。没什么好想的，我这波团都不想看了，我就盯着牛哥看，牛哥死了就没得打了呀，这其他人不就是砍瓜接菜吗？你这输出再怎么拼，啊，被秀了，船长还想上去杀这个空血的神灵啊，空血的这个伐木机，刃甲反弹弹死了，发条打的还是不错，发条还是蛮聪明的。哇，牛哥，哎，拿这个神灵没有办法呀。你除了幽鬼一个人能杀掉这个神灵啊，团战当中啊，我当时说的是团战当中，神灵挡不住，又被扬了啊！就刚才把我们扬刀是直接给到幽鬼，所以那个幽鬼一被扬，老牛一个跳大啊，我就知道这个幽鬼死定了。这样的话，幽鬼没钱满活，直接三路啦。25级，有好也有坏，
虽然是属性很高，战斗力很高，但是怎奈。怎奈还是刚不住神灵啊。好的，这波超级兵太凶了，兔子都被殴死了。哼，进场不太好吧，进场有点过了。哎呦，有鬼开个大，有鬼 double Q 啊。啊，这是发条 double Q， 我以为有鬼 double Q。 他想说我怎么死的，被发条给收的。哎呦，有鬼被对面各种秀，一个吹风一个推波，这派个开 BKB 进去也没有任何的效果。好的，那这样的话这世界柱还在坚守，怎么说这全是买活换飞过来的，买活换飞。哎，这哈斯卡血量很低。哎呦，这有鬼弹的好猛啊，直接弹死了啊。这边已经离开游戏了，进，哇，进场杀有鬼，没杀掉，双杀。好，世界之树已经被拆掉了，最终这个有鬼坚守到了一个18杀，但是哦20杀，但是没办法啊，世界之树还是倒下了，在我们25杀的伐木机和22杀的神灵面前，这个幽鬼也是扛不住，挺可惜的。这局进位方还是有机会的，但是一波致命的失误吧，可以说也是让幽鬼最终没有能够成就后期1v5啊，这个和美杜莎一样并列一姐的这个地位。好的，那这样一期精彩的比赛结束之后，马上进入到我们的这个淘宝推荐环节啊，也希望大家能够继续的踊跃在我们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啊，每期都有奖品送出。好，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边结束，马上要下星期二吧，还是下星期二做下一期的更新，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大家拜拜。好的，在看过如此精彩的一场比赛之后，还是轻松一下进入到我们的淘宝推荐环节。首先大家如果有想买鞋子的，依旧可以通过梅西10.淘宝.com 这样的一个网址啊，进入到我的潮鞋店来进行New Balance、阿迪、耐克以及潮鞋的一个选购，三重优惠继续在进行啊。然后同时我们还是秋冬的季节给大家上了一些新款的鞋子啊，比如说这款